8月16日，抽象电影《牛来》在大连多家影院下架。记者查询多个票务平台，发现大连地区均无该片排片。记者联系当地多家影院，有工作人员表示已收到通知下架，暂不清楚具体原因。据网友截图，8月15日大连相关影院场次曾显示爆满。与此同时，该片在其他城市仍在正常放映。据猫眼专业版数据，截至8月16日13时，《牛来》累计票房已达349万。退钱！退钱！牛来，我替你们看完了，出来了。先辟个谣，开场这只鸟飞了根本没有5分钟，从第一次出场到第一次落地，仅耗时10.2秒。是的，这他妈是只鸟！什么东西啊？当它再次起飞后，确实在天上飞了很久，占据它的再次着陆，不过也就过了1分20秒。其实这个过程就是导演炫技的过程，炫给刚出组的兵马俑。你们看，这只鸟是我画的，它翅膀会动，它脑袋也能动。3分多钟后，剧情展开，讲的是这只叫牛来的小瘪犊子，它刚生下来的故事。我的孩子，你来了。对，通篇都是这种节奏，通篇都是鬼迷日眼。接近10分钟后，终于有了第2句台词：欢迎你，牛来。能快进吗？退钱！好了，开始进入剧情。这小瘪犊子突然开始做梦，在梦里他遇到了一条蛇，然后他手贱被蛇咬了一口，咬完之后蛇就跑了。在追蛇的过程中，他摔了一跤。好了，蛇的故事就结束了。他在电影里起到的作用还是炫技，炫的是导演能凭空画出一条蛇来，并且还能做出有规律的曲线运动。退钱！剧情继续往下走，这小瘪犊子又遇到了一只失去了妈妈的花豹。没错，这他妈是一只豹。虽然牛来的族人不喜欢他，但是牛来和他成了好朋友，还给了他妈妈刚挤出来的牛奶喝，少点妈妈的味道。哎，还有吗？见小花豹没喝够，牛来又给了他一杯白色的液体，小花豹再次一饮而尽，但表示味道似乎不对，于是牛来也端起杯子尝了一口。大家注意看，名场面。是爸爸专属，终于有味儿了，哈哈！我尼玛！导演，你快出来，快出来，用脸猛击我的鞋底！退钱！但花豹是个知恩图报的豹，他阻挡了3只，哎，不对，4只。哎，不对，最后又变成了3只狼。是的，这他妈是狼，阻挡了3只狼对整个牛群的攻击。哇哦，这个慢镜头有黑客帝国那个味儿了。但正当他准备和哈士狼战斗的时候，突然出现了奇怪的震动和异响。你们谁都猜不到出现了一个什么玩意儿。发生什么事了？退钱！不行，我倒回去再看一遍。对，这个物体就这么凭空出现了，带着引擎的轰鸣吓跑了狼群，冲着这个瘪犊子就冲了过来。我和这个瘪犊子一样，一脸蒙圈，根本不知道发生什么事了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故事就这么结束了，电影就这么结束了。哎，不对，又回到了电影开场他的梦境中。之前所有站立行走的牛，又都突然趴着走了，并且还走成了顺轨。退钱！牛来是中国电影的新低度，粑粑常见，但把粑粑盛在盘子里，端到饭桌上当成菜的不多见。都是来花钱尝尝屎是什么味儿啊！中国电影从此有了自己的地化版青花坑。这导演绝对是营养毛线喝多了，我对他的敬仰犹如滔滔江水连绵不绝。退钱！而能把这部电影审核通过并上映的，你就不怕遭报应吗？我不怕。退钱！中国动画电影史上的里程墓碑牛来，在这个动不动就有人撤到的暑期档，谁敢信居然杀出了一头大黑牛，上了一部100年内无人能看懂的旷世神作。他拳打龙餐馆，脚踢奥德赛，蜘蛛侠只能望其项背，八仙碰上也只能败下阵来。这是我值60块钱巨资品鉴的一坨牛粪，纵使你阅片无数，也一定没见过这么逆天的艺术。雷霆的建模堪比学了3年动画的阴间画面，86分钟全是尿点，不敢想象除了我这种怨种，竟然还有这么多人花钱走进影院。别的电影宣发连哄带骗，恨不得让全国观众走个面，而他零预告零宣传隐身上线，一出手就图榜热搜，告诉内娱谁才是真正的顶牛。别的电影动不动就烧钱几个亿，而他根本看不出经费花到了哪里。导演、编剧、制作、出品、配音、音乐，一共只有2个人，而且他们还是一对母子，就这么凭实力在中国影史上扯了一个大大的
独子》，上映8天，总观影人次236人，总票房仅7169元。其他电影都在冲击10亿，只有《牛来》在无人在意的角落里怒冲1万元。别的片子票房涨快了一点，就铺天盖地宣传逆跌，而他凭猎奇出圈，票房暴涨1000倍，直接告诉华语影坛谁才是你爹。去他牛的影视寒冬，看了《牛来》谁都得疯。看别的片子不能评摄，不要喧哗，而看《牛来》不仅可以大声说话，评摄了导演还得感谢你啊，他还得谢咱。我那一场甚至还有人在打游戏，好久没有感受这么像网吧的观影氛围了。导演说制作不易，网友问不易在哪儿？花钱的大家也是滴山臭水遇知音，甚至还在影院团结地排起了队形。牛、牛叉、牛逼，这个世界就是一个巨大的草台牛字。下面再来吐槽一下那根本不存在的动人的剧情。电影从2坨酷似牛粪的不可名状物开始，一个开头就给全片定了基调。片子总共86分钟，上来光一只雏鸟就飞了他爹的5分钟。注意看，这头弱智到离谱的小玩意儿，就是导演精心设计的男主角牛来。人是人他妈生的，牛是牛他妈生的，牛来是长得更弱智的牛来他妈生的。刚出生的小牛来只能4只脚着地，下面的剧情便是围绕着他如何变成2脚兽，如何中国牛会飞，又如何成长到独当一面而展开。他先是被一条瓜皮蛇追着咬，又结识了长着猪鼻子的小抱抱，还和一群智障牛头被长得像狗的狼追得到处跑。在这个过程中，你不仅能看到空镜加音效的精彩打戏，还能欣赏到堪比内娱顶流的绝美眼神戏。牛来牛来，就是牛牛终于站了起来。在瞎胡闹完这一切后，导演还陈述运用梦到哪儿拍到哪儿的叙事手法，来了一个惊天大逆转。原来这一切都是小牛来做的一场梦啊，就像是一场梦。他醒来，我还是不敢动。故事的最后，牛来终于找到了他的爸爸，一头更丑的老牛。牛家3口就这样莫名其妙的在大草原上开始牛叫。听这个牛叫，多么像散户对大 A 牛来的呼唤啊！全片完，天哪，这他牛的是人能写出来的剧情啊 ！AI 来了也不行吧？我悟了，原来这就是绝望的人类面对 AI 短剧浪潮吹响的反攻的号角。这部电影就像老北京豆汁儿一样，不看的人好奇，看了的人想吐啊！而且为什么我这场放完，观众会自发的鼓掌啊？多一个人看到，少一个人受骗。我是为你赤石的赤石英雄3代路人1号机，我们下期视频很快再见。也是在这2天啊，一部国产动画电影《牛来》因为画面和制作太粗糙登上热搜，然而网友关注的却让其反向爆火，不少影院纷纷增加了排片。原本上映10天只有7000多元的票房，截至今天下午的5点，票房已经突破了500万，预测票房会超1800万。那么到底该如何来看待这场戏剧性的逆袭？它到底给我们带来了什么样的启示和警示呢？来看记者报道。中午，记者在上海一家影院看到不少年轻人特意赶来打卡《牛来》。影片还没开始，关于这部影片的交流和吐槽声已此起彼伏。这种电影确实是它像一种就是粗劣的感觉，然后它是和电影院这种线下的一些常规的形成一种反差感。就是说，一方面好奇大家一起看一个这样的比较低成本的电影，而且风评其实还意外的说就挺好玩的。影片讲述了初生牛犊牛来将刚从荒漠飞来的云雀带入梦乡后，在云雀见证下逐渐成为勇士的故事。带着好奇心，记者也进入放映厅看了一个片段。的确如网络上所说，正片里的牛和动物都是粗糙的3D 建模，肢体动作僵硬，台词质朴到搞笑。不过纯手搓 PPT 水平的质量反倒让观众笑声连连。就谁都可以去讨论，谁都可以去笑一下，这是比较好的吧。其实看完电影，他们就说是一种比较纯粹简单的快乐，也不用想太多。有不少人疑惑，观感如此粗糙的作品是怎么顺利拿到龙标的？专业人士指出，电影的技术审查只聚焦影片的放映安全性和稳定性，看有没有坏帧、音画不同步等问题。只要内容没有触犯红线，手续都合规，就能拿到龙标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牛来背后的故事同样具有戏剧性。影片演职人员只有2人，信宇萌一人身兼导演、演员、制片人多职。
他的母亲孙丽芳不仅担任编剧配音，还亲自演唱了片尾曲，更是出品公司的财务负责人，拿出多年积蓄支持儿子。面对各方声音，导演夏武公开回应称，这部电影是普通人一场笨拙的追梦尝试，能够上映已经完成了最初心愿。牛来还有非常多不足，将接纳所有质疑。对此，有观点认为，草根创作者的长期个人坚持值得鼓励，但更多专业人士认为，这样的成品质量登上大银幕是对电影行业的不尊重。院线现在能赢得观众的信任不容易，所有从业者都应当保有敬畏心。下午传出大连等地将从明天起下映牛来的消息，不过上海部分院线表示，明天的场次已经开启预售，是否下线还要等待通知。如何平衡创作包容度、市场审美需求与品质底线，将是国产电影发展路上需要持续探讨的话题。东方卫视记者殷冠文上海报道。这下真坏了，刚刚一时爆火的牛来却传出即将停止新增排片的消息，难道这场闹剧就要仓促落幕了吗？牛来上映前10天，总票房才7700元，观影人次不足300，排片最少时，全国只剩5场，是2026年暑期档最没有存在感的院线动画。没人想到，让它起死回生的不是口碑，竟是铺天盖地的吐槽，直接导致它频频挂热搜。先来科普一些牛来的冷知识：主创只有2个人，导演信宇萌和他的母亲孙丽芳，出品公司前身还是家装修公司，2021年才转型做影视，母子俩花了5年，从建模到配音到片尾曲，全靠自己手搓。发行方当初看完成片，明确劝过不要上映，而他坚持要上，更是自己跑通了龙标，没资本没宣发，连预告片都没做，只放了一张精美的水墨海报。很多人说这是普通人的一次励志故事，但他的爆火却跟梦想没多大关系，因为本质上就是一场全民参与的神丑狂欢。普通烂片没人看，但烂到2026年院线，甚至可能是史上独一份的烂，那就不一样了。很多人买票不是为了看动画，而是为了获得一张我看过的谈资。有没有去给两眼开过光的勇士聊聊感受？后面长得跟外星人的是什么呀？他睿智啊！水墨国风的海报有多惊艳，正片的粗糙建模就有多荒诞。这种预期的巨大落差，天然适合传播，适合玩梗，适合2次创作。没人在乎剧情讲了什么，大家只在乎够不够好笑。毕竟现在人们的笑点太高了。不过，通过网上流传的一些盗摄片段，都能听到人山人海的爆笑。我想，牛来可能真的有其牛而逼之之处吧。随着吐槽片段疯狂转发，算法就会源源不断把它推给更多的人。影院捕捉到线上热度，主动连夜加场，线上的玩梗流量直接兑换成线下实实在在的排片座位。这已经不是观众单方面的情绪，而是整个商业链条顺势接住了这波热度。有人说这是好事，它证明院线的门没关死，普通人只要合规，也能把自己的作品搬上大银幕。话虽没错，但更该看见的是，当烂到极致反而能出圈，当猎奇流量比打磨内容更容易换票房，接下来会发生什么？会有更多人发现，不用花几年磨剧本，不用砸钱做特效，只要找个草根人设，做个反差海报，再靠吐槽出圈，就能轻轻松松拿到排片和票房。而那些沉下心3-5年的飞速成片子，可能连让观众看见的机会都没有，这才是最值得警惕的地方。其实从头到尾，作者都没参与这场狂欢，他只是把自己的作品放进了影院，剩下的都是观众自己的情绪投射。有人说现代人压力大，能够把人逗笑的那就是好电影，这话听上去无可辩驳，可问题在于，我们到底是在为一份创作买单，还是在消费一场意外的闹剧？对你而言，能让人笑出来的片子，真就配得上一张电影票吗？